《倚天屠龙记》中的张无忌究竟有多强？金庸先生为什么会认为他是整个金武侠主角中的第一呢？如果按照张无忌的人物成长历程，张无忌在武功上的进步呢，可以大致分为是六个阶段。这六个阶段分别是九阳神功初成阶段、光明顶之战阶段、武当太极拳剑阶段、圣火令神功阶段、金刚伏魔圈阶段以及未来成长阶段。接下来我们就用三个视频来分析一下张无忌各个阶段中在当时的江湖上都是什么水平，以及为什么说张无忌实战并不弱。首先呢，我们来说第一个阶段，九阳神功初成阶段。张无忌在白猿赋中找到九阳真经之后，花了5年时间把九阳真经学了个遍，只留下书墨最后一个大关没有练成。刚出崖洞，张无忌遇到的第一个对手就是惊天一笔朱长林。朱长林苦盼张无忌5年，此时见到张无忌伸手就抓，不想直接被张无忌的神功震开。后来张无忌用内力帮阿离击退何太冲夫妇、魏碧等人。光明顶之战前，张无忌与灭绝师太定下三掌之约，硬吃鹰眼王的一摔。虽说对上一流高手没什么发挥，但抗揍的本事呢却是实打实的。原文称，此时张无忌已有3-4成九阳神功功力，内力在当时不说前五，起码也是前10的存在。内力上猜测和后面少林三度不分伯仲，只不过他所练的九阳真经纯系内功与武学要旨，没半招攻防的招数。第二个阶段，光明顶之战阶段，在乾坤一气袋的帮助下，张无忌一举冲破九阳神功的最后一关，并在小昭的指点下学成了满级乾坤大挪移，成为历史上首位将这两种神功学到满级之人，估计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了。张无忌首秀就是光明顶之战，此战张无忌以一人之力挫败正道六大派，连败崆峒派宗维侠、常进之、少林派空性神僧、华山派仙鱼通、高老者、矮老者、昆仑派何太冲、班淑贤、峨眉派灭绝师太、武当派宋青书等人。战绩固然惊艳，但此战也暴露出张无忌对敌经验不足的问题。比如张无忌初登灭绝师太时，杨逍看了片刻后立即给出意见，张公子你须得跟他抢功，可不能再挨打。韦一笑也称施展轻功半步也不可停留，而这些都是张无忌战胜灭绝的关键。不过考虑到张无忌人生首座的舞台就是光明顶之战，且对手都是当时一流高手，这不能说张无忌实战不行，而是战斗经验太少。战斗中张无忌的内力表现远胜灭绝，集尽自己的全胜之时，单以内力而论恐怕当时只在张三丰之下。另外此时的张无忌解锁了乾坤大挪移，可化天下招式为己用，弥补了之前招式不足的缺陷。此时张无忌的战斗力猜测最多就是比玄冥二老之一强一些，大概3度中渡劫与渡难左右。缺点呢是对敌经验不足，对武学的理解较差。盘点张无忌武学上的六个阶段，以及当时的他在江湖上属于什么水平。第三个阶段，武当太极拳剑阶段。此时张无忌的内力呢可以确定不在张三丰之下，只是不及张三丰精纯。原话是，张三丰生平所遇人物，指本师绝远大师、大侠郭靖、神雕侠杨过等寥寥数人才有这等修为。这个时候的张无忌应该还不到21岁。武当山上，张无忌在张三丰的指点下现学现卖，没花多少招就连续击败了赵敏麾下的阿三和阿二，以太极剑法300招破方东白手中的倚天剑，并斩其一臂，后在万安寺中独战玄冥二老。此时的张无忌不仅学到了太极拳和太极剑，在武学上也得到了张三丰的悉心指点，原本的短板有了明显的改善。这时候的张无忌战力呢，可以正面匹敌玄冥二老联手，已经明确是倚天前二的战力。也是从此之后，金庸将张无忌的对手开始由2个变成3个。第四个阶段，圣火令神功阶段。灵蛇岛上，张无忌为救谢逊大战波斯风云三使，初次交手在对方阵法不似阵法、套路不似套路下打得险象环生，
不多时就已受了七八处伤。后来在小昭的帮助下，张无忌终于学会了圣火令上面记载的神功，对招式的理解呢有了长足的进步，从此再也不怕险招怪招，武学理解大涨。玄冥二老联手已明确不是他的对手，综合战斗力呢恐怕不低于神雕中的裘千仞。盘点张无忌武学上的六个阶段，以及当时的他在江湖上属于什么水平。第五个阶段，金刚伏魔圈阶段，张无忌为救义父谢逊曾三闯金刚伏魔圈。第一次交手，张无忌在三度组成的金刚伏魔圈下苦苦支撑，不过其实力也得到了三度的认可。杜鄂称，如张教主这等身手之人，只怕举世再没第二位。如果此言当真，张无忌此时仗着年轻内力充沛，真实战斗力恐怕还要在张三丰之上。二闯金刚伏魔圈，张无忌携手杨逍与阴天正，双方战至白刃化时，被谢逊及时劝走。事后阴天正因年老体衰没了。三闯金刚伏魔圈时，张无忌已经多次占据场面优势，若是借笔武功也决生死的话，金刚伏魔圈被破的可能性极大。而在此之前，张无忌的武功斧凿痕迹明显，经历过金刚伏魔圈的锤炼后，张无忌的武功已浑然一体，运用越发自如，几乎是达到了50多岁的郭靖、36岁杨过的战力水平，是妥妥的武绝实力。此时的张无忌再打玄冥二老联手已无任何压力。第六个阶段，未来成长阶段，到倚天屠龙记大结局，张无忌仅有20岁左右，此时的他自身在武功上已经不弱于射雕三部曲前两部的主角，并且此战之后，张无忌还获得了九阴真经、桃花岛部分绝学，再加上之前的九阳神功、乾坤大挪移、太极拳剑、圣火令神功等等，张无忌的武学配置已经到